大家好，我是 Rex， 我们马上开始这次影片吧。这集的开头实际上是改编原作38话的结尾。原作是在拯救康涅后，听完康涅和拉比涅的故事就回响的。但在动画改成大家都在睡觉，福伊莲听着两人说梦话，并看着篝火才想起和当时类似场景的过去。辛梅尔等人第一次和龙战斗的时候，虽然是非常笨拙的鼓励方式，但是却有效让艾然不再紧张。这时应该是冒险偏早期的时候啊，毕竟辛梅尔等人后来和龙战斗的次数是十分之多的。另一方面，费伦组却早已经抓到了云天鸟。费伦说这样就能放心了，但另外两人都知道，接下来才是测验的重点，保护与掠夺云天鸟对人战即将开始，彻底塑造出这一组实力强大的同时，智慧和经验也是非常充足。也因为上集动画的原创，让我们看见福利莲等人观察并尝试多次捕捉云天鸟，因此在这一集众人讨论自己所观察到的云天鸟特点时，才显得自然。讨论的结果是，福利莲利用抓住鸟的魔法去捕捉云天鸟，是一种强力的拘束魔法。特别跟各位说明啦，在本季动画将会登场更多拘束魔法，喜欢拘束或被拘束的观众可以期待啊。那回到正题，抓住这个鸟的魔法连魔兽都能抓，所以特别补充了，这就是民间魔法的特点啊。所以大致上只要长得像鸟的东西都能抓，这样的话其实很强，可以钻漏洞啊。以后如果有魔族长得像鸟也能直接抓起来啊，毕竟还是有像库瓦尔那样长得不像人的魔族，但这个魔法射程只有50公分。动画比起原作稍微有点不同啊，原作看起来是福利莲只尝试过抓捕魔物那一次得出50公分的射程，但动画版有在多原创啊，福利莲回忆完过去后离开篝火去其他地方试用魔法，所以应该是多次尝试后得到的结论。这集也说明了康涅操控水魔法不能制造水，而且聚集在一起的水魔力不易通过，要先注入魔力。另一边费伦所在的小队也很值得一谈，动画和原作相比，原创出了费伦等人已经有了一个可以安身类似洞窟的根据地，相比其他小队露宿啊，洞窟的安全性更大，更适合隐蔽，非常符合原作兰特说要先潜伏起来，原来要藏起来的地方就是这里，也更好表现出兰特的谨慎，先找出一个安全的根据地，绝对是符合兰特行动的准则。而且这几句话可以说是代表他这个人。总之，直到测验结束之前，我们就先潜伏起来吧。魔法使要懂得避免不必要的战斗。这几句话除了第一眼就让读者知道他是属于比较谨慎的类型，其实还有着另一方面的意思。等大家看到后面的故事时，就知道兰特这个人的一切都是照着这两句话去做行动，完全是贯彻这种行事风格到底，是很有个性的角色。所以为了让剧情更自然的让兰特离开安全的洞窟，才安排尤贝尔没有了水，兰特才只好决定那先装好水再躲吧。而尤贝尔更不用说了，他就是喜欢光明正大战斗并享受这一切的人。所以在上一集没能解决掉盗贼时，他心想算了，至少有个机会能和克拉福特战斗，因为以为他是来教训自己的。所以当他听到克拉福特实际上不是那种古板的僧侣时啊，不跟自己起冲突才觉得失望和无聊，失去了和一个稀有存在，也就是能和精灵战斗的机会。所以战斗经验丰富的尤贝尔本身也很敏锐，才能察觉到这段道路不对劲，实际上应该是干枯的河流才对，还有好多处同样的地形。之后费伦透过得到结界是连灰尘都无法通过的强大物理结界，推理出了连水都无法通过，所以所有的水都汇聚到盆地正中央，云天鸟为了水一定会聚集到那边。在这段对话前，费伦一直都没有说过话，作者透过这段剧情将费伦是属于多听少说话，那种一开口便是关键的那种动脑智囊形象给塑造起来了。否则如果没和福伊莲分开，费伦的这个能力是没有办法展现出来的，毕竟平常问福伊莲就好了。三田老师就透过这一篇章，要将费伦的强大和长处彻底发挥给读者们看到。回到正题，兰特非常谨慎，所以一听到费伦的话，就说大家还是放弃装水吧。但突然，费伦等人受到了袭击，在这一刻之后，费伦感知到了魔力，因此马上做出防御。这都是福利莲对费伦过去训练的成果，让费伦有了非常敏锐的魔力感知和能够及时做出防御的反应能力。非常细节的地方就在于，虽然尤贝尔和兰特并没有感知到攻击而做出防御，但他们对遭受到攻击这件事是非常沉着冷静。这代表什么呢？是因为他们反应慢，根本来不及慌张吗？并不是，这是代表着他们肯定有着即便遭受到攻击也不会受伤的底牌在。所以读者和观众们在看到后面的剧情后，回头看到这一段时，就会想到，难怪他们不会紧张，能有恃无恐的样子。而且相比原作，夏尔夫和艾莉就乖乖站在威亚贝尔旁边，呆呆的举着法杖和费伦等人互相对峙。动画的气势和表现绝对是更足的，将整个动态感和遇见对手时的紧张气氛发挥的恰到好处。明明是彼此举着魔杖瞄准对方。却好像是枪和矛的近身白人战，我觉得非常满意，太帅了。而之后在福利莲等人布局下，原本的对人战也朝着更加复杂的方向开始了。而费伦的一句福利莲大人，您到底想做什么呢？更是让读者清楚的知道，虽然费伦聪明，但面对师父的福利莲，拥有千年以上的智慧和经验，
费伦还是没办法推得出弗利人的想法，但某一个男人却可以，他就是宫廷魔法师邓肯。他深受队友的信任，即便是同样二级的利希塔都得问邓肯，并跟随他做行动，让读者一瞬间就知道这个祖宗的领导者是谁。毕竟邓肯可是一看就知道弗利人会如何行动的强者，就算不说魔法的实力，他的手段和智慧也是不容小觑，所以知道不要浪费时间在结冰的湖面上，而是要从弗利人那一组手上抢夺，因为他们会这样封住湖，代表肯定知道云天鸟这么捕捉。另外在原作事实化方面也特别化，接下来会被神隐豪多化修塔克，在路上逛街的他呢，看到了苹果汁和饼干这些零食饮料，就想到弗利莲和费伦。毕竟在上一话中，弗利莲原本要离开，费伦都拖不动，是听到费伦说要花很多钱，就必须回到以前那种每天都没有零食吃的日子，弗利莲才停下脚步的。并且如此，在很多话中都有画到两人特别爱吃零食，所以修塔克对两人印象是爱吃零食是非常正常的。还有个细节啊，就是修塔克脑海中费伦的脸都是鼓起来生气的样子，代表修塔克平常对费伦印象就是爱生气。那我们继续邓肯组别的剧情，他们看到很多组都已经飞起来找云天鸟，但如上一话所展示的，天空可是有着魔物，所以邓肯和利希塔才说他们太智能了，魔力探知太拙劣了，无法应对天空的魔物，所以很快就看到双马尾萝莉那组人遭受到魔物攻击后直接死亡了，也充分刻画了这虽然只是一场测试，但绝对不是闹着玩的。要成为一级魔法师的测试和过去相比就是如此的严苛。此时拉欧芬觉得应该把尸体拿下来祭奠死者，好女孩啊，如此尊重死者，新梅尔肯定会给你赞。不过邓肯说不行，因为尸体被魔物施了魔法，一旦把他们放下来就会被探知到。光是这段话就塑造出了算是巫口属性很少说话拉欧芬，实际上是非常善良的好孩子，在之后剧情也会充分展现这点。接下来利希塔补充了一级魔法使测验会不把人命当回事，所以魔法使协会不需要这样就会上面一级魔法使，很在意他们的资质。画面还特别带到考官的格纳乌，告诉读者格纳乌身为一级魔法使的实力就是如此高超。不过在这一季我们还看不见格纳乌大展身手。之后邓肯讲到自己的理念，认为一级魔法使只要充当权威的象征就够了，不用太强。讲到自己过去当宫廷魔法使看见的景象，塑造出了宫廷这地方是多么险恶。我个人非常希望可以看见邓肯过去年轻时担任宫廷魔法使与人勾心斗角政治故事，感觉是非常新鲜有趣的。之后故事也揭晓弗利人等人的计划，就是将各处大大小小水源注入魔力，让云天鸟不想靠近，那刚好留下一个没注入到的，云天鸟就会过来喝水，弗利人只要将魔力完全隐藏起来就没问题了。在这一段中，弗利人彻底隐藏起来自己的魔力，就算是魔物靠近也完全察觉不到弗利人。但更让观众们印象深刻的是，弗利人他身经百战又有坚强的精神与意志，所以就算魔物就靠在自己的旁边也丝毫不会慌张，这种心性也是弗利人的强大之处。那这一话的最后呢，是截取原作41话的前三分之一啊。费伦小顿和维亚贝尔等人已经展开战斗，从这一篇章开始大家已经看到很多非常丰富类型的魔法，因此有些人会想说为何费伦等人战斗时从没用过呢？原来是弗利人对费伦的要求，一方面是基础的东西磨练至顶尖将足以击败许多用着看似华丽却没用的魔法，另一方面可能是怕费伦太强，如果对这个时代的魔法使用其他魔法他们可能会被杀掉吧。不过我相信之后的故事中一定会有更多如弗利人那种活了很久来自其他时代的魔法使，或许那时就能看见费伦使用其他战斗魔法了。从这篇章开始啊，观众才终于意识到费伦强大，毕竟之前对手都是魔族强者，所以并没有彻底碾压的感觉。不过费伦天分又加上弗利人的教导，费伦强大的实力将会在之后的故事中表现给各位观众们。那以上就是这次的影片啊，非常期待下集啊，我们下次见。